大家好，今天咱们画一张寿祥。先把桃子来画好。枝干口诀要记牢。松茸林，百蝉深。红桃横抹柳斜村。小干穿插大干间。桃干一定要横抹。画好桃子先定位。先蘸曙红尖胭脂。桃子轮廓先画好。画时留出高光来。再画旁边半边桃。桃叶细长而又软，半干再把叶茎勾，如果叶子还不够，随画随把叶子加。寿带头部画椭圆，曙红先把飞羽画，墨色画翅有长短，随手再把尾羽添。画上嘴眼胸腹线，再把冠羽飞爪画。粗干要用赭石染。这张寿祥就画完。喜欢点评加点赞。